您想象一下，听不到声音的画家，他的世界是什么样子？来，感受一下。怎么样？感觉这个世界都沉静下来了吧？这是美国画家格兰维尔·雷德蒙德的作品。这位画家从小因病失聪，小的时候在聋哑学校就被发现拥有极高的艺术天赋。真是上帝给他关上了一扇门，又给他打开了另一扇窗。他笔下的月夜宁静、祥和、深邃，弥漫着一种梦幻般的诗意。雷德蒙德运用了印象派的色彩技法组织画面，色调柔和透明，用细腻的笔触捕捉光影变化，很善于营造一种静谧的氛围，令人遐想。说实在的，看到这样的月夜，不由得让人想起小的时候在月光下玩耍的情景。事实上，那些曾被月光照亮的少年，无论过去多少年，都依然会感怀故乡如水的月色，感怀它带来的悸动和力量。画家雷德蒙德笔下的世界宁静而不孤寂，耳朵听不到声音，并没有让他与世隔绝，反而让他的内心更加贴近自然的乐律，用和谐而微妙的色彩传递着他对自然与生命的感悟，在静默中释放能量，于无声处治愈观者的心灵。看他的作品，我们似乎能听到海浪轻抚海岸的声音，看到月光洒向海面，感受到海风掠过双肩。这一切都能体会到画家在寂静无声的小宇宙里，灵魂却从未荒芜。下面咱们接着欣赏，不必用过多的文学性语言来干扰画面内容，而是把心放空，纯粹的透过视觉感受来静静的品味月色之美，沉静一刻，或许能抵半世长梦。